我又来了。这次的表演对我来说很难，但是我会加油。我只喜欢和一起发生的是最平淡、最简单的日常。面对面看着彼此拒绝失误，是最平静、最安心的时光。我不喜欢你和别人发生的是最暧昧、最不明的隐藏。面对面看着彼此假装挣扎，是最可怕、最恶心的事啊。还是非常棒啊！看到 Gail， 你就觉得他非常努力，然后他从来没有浪费过他的天分、他的天赋。他的演出总是看得到他付出了所有的心血，然后他总是很享受 Melody 给他的快乐。Gail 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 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 โชลิคุณทุนโชลาคุณ哎，我这样讲对吗？是什么意思？我爱你。What did you say again? Oh no! Very good. 很显然是错误 How to say 的。 I love you? ฉันรักคุณ Yes. ฉันรักคุณ Yes. Yes. Okay, never mind. ฉันรักคุณ。我觉得 Gail 今天表现得非常好，然后也很谢谢哥哥，就是让这个小妹妹这么放松。我非常 enjoy， 我觉得，我一开始跟他彩排的时候是透过视讯，哦，对，然后我们是昨天才第一次真的碰到面。